你是不是经常换季就咳嗽不止，夜里咳得没法睡，以为是感冒却总不好？或者家里老人长期咳痰，总说抽烟的人都这样不当回事儿？先别掉以轻心，有数据显示，临床上约有70%的慢性咳嗽患者曾被误诊为支气管炎，还有很多人把真正的支气管炎症状当成了普通感冒，硬生生拖成了难以逆转的慢性病。今天就来揭秘支气管炎的全部症状真相，不管是急性还是慢性，不管是老人还是小孩，那些容易被忽略的信号全都说清楚，看完再也不会误判身体发出的警告。首先得明确，支气管炎可不是单一的咳嗽病，它分急性和慢性两种，症状天差地别，但都藏着容易踩坑的细节。先来说急性支气管炎，它刚开始特别会伪装，症状跟感冒几乎一模一样，鼻塞、流清鼻涕、喉咙痛、声音嘶哑，这些上呼吸道感染的表现全都会出现，全身还可能有点低热、怕冷、没力气，喉咙里总觉得发痒，忍不住想咳嗽，胸口甚至会有点隐隐的痛感。这时候很多人都会按感冒来治，吃点感冒药熬着，可越熬越不对劲，因为急性支气管炎的咳嗽有个特点，受凉、吸到冷空气或者刺激性气体的时候会突然加重。早上刚起床和夜里躺下时咳得最厉害，有时候是一阵一阵的，有时候会停不下来。更关键的是痰液的变化，刚开始痰很少，还特别黏，不容易咳出来，过个2-3天，痰就会从透明的粘液变成黄色或绿色的脓性痰，这说明炎症在加重了。如果支气管发生痉挛，还会听到喉咙里有哮鸣音，呼吸变得急促，咳嗽剧烈的时候甚至会引发恶心、呕吐，胸口和肚子的肌肉都跟着疼。不过好在急性支气管炎有自限性，免疫力好的人可能自己会好转，一般不会留下后遗症，但要是不管不顾，很可能拖成慢性的。说到慢性支气管炎，它的可怕之处在于慢性2个字发展的特别隐蔽，医学上对它有明确的定义，必须是每年咳嗽、咳痰，有时候还伴有气喘，症状持续超过3个月，并且连续2年都发作，排除了其他能引起咳嗽的病因才能确诊。慢性支气管炎的核心症状就是长期咳嗽，尤其是早晚的时候最严重，很多患者都是烟民，总把这种咳嗽当成抽烟刺激的正常反应，根本不重视，直到后来出现气喘，做检查发现肺气肿，才追悔莫及，但那时候病情已经很难逆转了。慢性支气管炎的咳痰也有特点，大多是白色的痰，要是合并细菌感染就会变成黄色，痰量也会变多。早上起床后咳痰最明显，因为一晚上痰液都积聚在气道里。除了咳嗽咳痰，随着病情进展，患者会逐渐出现胸闷、呼吸急促的情况，刚开始可能只是活动后气短，后来就算坐着不动也会觉得上气不接下气。这里要特别提醒有基础病的中老年人，慢性支气管炎的症状很容易被其他疾病掩盖。比如有心脏病的人出现胸痛胸闷，会先想到心脏问题，却没留意同时存在的咳嗽咳痰，耽误了诊断。还有些全身症状容易被忽视，长期受炎症困扰，患者会变得特别乏力，稍微动一下就累，食欲也会下降，要是病情持续时间长，还可能出现体重减轻、营养不良的情况。这些看似跟呼吸道没关系的表现，其实都是支气管炎在消耗身体。而且慢性支气管炎患者很容易出现急性发作，一旦发作，痰量会突然增多，可能带血丝，症状急剧加重，这时候必须及时治疗，不然可能引发肺炎、呼吸衰竭等严重并发症。不同人群的支气管炎症状还藏着隐藏款，尤其是一老一小这2类易感人群，表现特别不典型。老年人因为身体机能下降，免疫力弱，可能不会出现明显的发热，咳嗽也比较轻微，但更容易出现呼吸急促和乏力，有时候还会因为咳痰无力导致痰液堵塞气道，加重呼吸困难。小孩的症状则更复杂，婴幼儿可能不发烧或者只发低热，没有明显的咳嗽，只会表现为呼吸急促、费力、精神萎靡或者烦躁哭闹，吃奶的时候容易呛奶、吐奶，嘴里吐泡泡，这些信号很容易被当成普通的闹觉或消化不良，延误治疗。还有些孩子在支气管炎好转后，会出现持续1到2个月的干咳，这在医学上叫感染后咳嗽，其实已经不需要用抗生素了，针对咳嗽用药就行。这里必须强调一个关键问题，就是支气管炎的误诊陷阱。钟南山院士团队的研究发现，慢性咳嗽患者的误诊率非常高，很多根本不是支气管炎的病人被错误诊断，用了大量抗生素却没效果，反而引发了多种并发症。反过来，也有很多真正的支气管炎患者被当成了感冒或咽炎，比如咳嗽持续超过3周，伴有咳痰、胸闷，却一直按感冒治，结果拖成了慢性炎症。那该怎么初步区分呢？
感冒的症状更集中在鼻子、喉咙这些上呼吸道，一般1周左右就会好转，而支气管炎的咳嗽持续时间更长，痰液变化明显，还可能伴有呼吸方面的不适。如果是咳嗽伴有高热、胸痛剧烈、呼吸困难严重，那可能不是支气管炎，而是肺炎，需要立刻就医。另外要注意，支气管炎的症状可能和其他严重疾病混淆，比如肺结核也会有咳嗽咳痰的表现。秋冬季节是两者的高发期，一定要留意是否有低热、盗汗、体重快速下降等伴随症状。还有支气管扩张、慢阻肺等患者，本身就是支气管炎的高发人群，出现症状加重时更要警惕，可能是支气管炎急性发作了。总结一下，急性支气管炎的核心是起病急、症状杂，初期像感冒，后期咳嗽咳痰加重，可能有消鸣和气急。慢性支气管炎的关键是时间长、进展慢，每年固定发作超过3个月，早晚咳嗽咳痰明显，逐渐出现气喘。老人和小孩的症状不典型，要留意呼吸、精神状态和进食情况。不管是哪种情况，只要出现咳嗽持续超过2周不缓解，痰液变颜色变多，呼吸急促、胸闷胸痛这些信号，都应该及时去医院检查，不要自己随便用药。还要特别提醒，吸烟是导致慢性支气管炎的主要原因，长期吸入工业粉尘或毒物也会增加患病风险。想要预防，首先要远离这些刺激源。对于已经出现症状的人，要注意保暖，避免吸入冷空气和刺激性气体，减少症状发作的诱因。不过这些都只是日常护理建议，具体的诊断和治疗一定要听从医生的专业指导，毕竟每个人的情况都不同，不能一概而论。好了，关于支气管炎的全部症状真相，从急性到慢性，从普通人群到特殊群体，从症状识别到误诊防范，已经全部讲完了。这些知识能帮你快速判断身体的信号，避免把小问题拖成大麻烦，尤其是家里有老人和小孩的，更要把这些症状特点记下来。最后快速回顾一下今天的核心要点：一是急性支气管炎初期像感冒，痰液变化和咳嗽规律是关键；二是慢性支气管炎要满足每年3月连续2年的诊断标准，别忽视长期咳嗽；三是老人小孩症状不典型，要留意呼吸和精神状态；四是警惕误诊，持续咳嗽别硬扛。希望这些内容能帮到你和家人。如果觉得今天的影片对你有帮助，一定要给个点赞，让更多人看到这些实用的健康知识。以后的影片我们会讲支气管炎的家庭护理误区，比如哪些食物会加重炎症，雾化吸入有哪些注意事项，记得点击订阅，不然下次就找不到了。我们下期见。